吃货在给这小家伙在舔毛，舔的这个家伙一直打咕噜，高兴得很。听听这咕噜声多大！别看吃货脾气很臭，还有很温柔的时候的。虽然他脾气很大，但是他对谁他都舍不得下重手的那种。看小家伙高兴的，还一直靠吃货呢。哎呀，这小家伙虽然是不幸的，遇到我们你又是这么幸运，对不对？七七也疼他，吃货也疼他，就白妞不接受。虽然白妞不反对，但是也不接受。只要这家伙一靠近就哈，一哈就直接。